在干嘛？你在干嘛？老鼠还挺聪明，知道用这个东西盖起来挡雨。这个老鼠是你的朋友是吧？你这个朋友的家里也太磕碜了，我们给你朋友家里简单装修一下好不好？多别致的房子，对吧？虽然简陋，但是有排面。我觉得这个新邻居一定会喜欢这样的房子的，对吧？多好的房子！